中央我捍衛生態環境，馬上會受到學族學嘅重影響嘅，出體鳳崗村，佢用啲太平鄉嘅嘉興村，韓國係從時間來對抗一個議題。嘉興村有49位畜牧場，32年來也得被一民眾都卡附圈內就可以阻攔韓家雞料。去年村民談講，啲種係都有一個畜雞場為空間。人家到在個都唔掉位，前夕怎麼結通？對去年起時，因那嘢去澄清抗議，得到嘅結果竟然係總可以合法，人家到怎麼無奈何？暫停，等伊環保整個攏做好的時陣，試落，大家百姓來看，感覺都無受污染，咱才轉去繼續去。也見唔止係太平鄉嘉興村的居民去到拜嘅抗爭呢，同雞料雞屎做連曬32年，去年有地亞政府做呢已經扣雞料按個控態，村民實在無法度樣呢，太罵政府唔地亞人嘅艱苦。好，點冚哦，一直改呢，一直改呢。臭，這官員哦，都唔知影講吼，阮住伫附近的醫院的啦，會臭味啦，護士濟，逐項都濟啦，蠓仔濟，真正吼，這政府官員唔知做啥物啦。臭味的問題有時候比較主觀啦，因為環保局去做取締，不管是臭味或者是說廢水，還是要依照客觀的數據去做採訪。那這樣的問題可能就會讓民眾誤解那以為縣府這邊是完全不理不睬。對民眾的抗爭，雲林縣政府嘛作為3月回應，107年5月的修正的雲林縣新起畜牧場自治條例，提高設畜牧場的條件，將原來離厝家300公尺的提高到500公尺，同學校愛離1000公尺以上，才做得起。不過新法趕唔到扣的案呢，嘉興村也經扣給了空態的案呢，昨天修法的前1年就拿到的畜牧設施容許使用同意，唔會受到新法的限制。縣政府強做的要求業者改善扣給了，才做得起行呢。今年6月的時候，那我們也到附近去做採樣，那採樣就是超過州界的一個排放標準，那我們就是依照空污法跟他告發處分10萬塊。我們也請業者就是要加強他的一個污染防治設備的一個改善。迄業者吼，攏騙人的啦，騙人的啦。講一套做一套啦，我看伊安尼起安尼吼，心肝安尼起到要噗噗跳。新廠因為它號稱是要蓋，那時候雲林縣農業處處長林處長，要求他說協調是要求他蓋密閉式。現在只做那個後面的擋風牆，擋風牆做了，其實跟也是一樣啊，但也是。用傳統的方式，跟我們的之前的承諾完全不一樣。那只要我在後面工作的話，在這種環境之下，我待不到半個小時，因為它的味道是嗆的。村民太罵講，一扎講做其講，做咩做假的，完全就冇照協議來改善。強強的撲一下，帶點貪皮的湧泉就砰砰比。直至到無會幫到平平，一年整之後將就睇給了後半夜6分田唔中誒。因為它的雞糞的那個煙塵氮肥太高，所以我的稻米整個倒掉，因為沒辦法種稻米啦。要不然我們這邊你可以看到左邊右邊我的旁邊都是種稻米啦。問題是整個倒下去之後收割的時候，我那個秧苗大概這麼高啦，然後收割起來是隔壁那一塊的大概1半的收成量啦，我這樣根本就對經濟效益來講划不來啊。無誒是無法度這個種誒，一年整之後因此可能還可以種得麥嘅。種過高麗菜啦、大白菜，但是大概10幾公尺這個範圍都活不起來。長起來之後就整棵爛掉，因為它那個粉塵卡上去之後就沒辦法呼吸，植物沒辦法呼吸就會開始爛掉。一年整講樹開葉唔單淨係其一咧，給了比出來湧泉韓國芥末，影響到嘅係古一種嘅迄個品質韓國耕種嘅環境。來田咯吼，看到種嘅
东北啊，规个拢赤赤，啊拢无收，心肝会艰苦啊。啊，看伊稻啊磕落，磕落就收无啊，会艰苦啊。迄实在非常艰苦咧。年人来今日因同政府各单位澄清抗议，拢无结果，只好去打职业自救会，因来去公本人堂。讲这句话较粗糙，食崩配好心啦，最无奈啊，求助无门吧。乡公所陈情，县政府陈情，然后开调解委员会没有结果，他还是容许建造，还是一样都准啊。所以我们陈情也没有用啊。那监察案反映，农委会反映，所得到的答复都是业者都是合法的。在总会方来去拍布条，甲乡村的村民决心要同街寮控制多代，为保护后代人的生活品质。